大家好，我是艾琳。这次安排花莲3天2夜跨年之旅。第一天，我们从台中出发，到宜兰吃炸弹葱油饼当中餐。接下来到太鲁阁国家公园走沙卡当步道，晚餐去吃一间蔬食餐厅。第二天，我们预约了早上10点半的沙滩车，玩完之后到茶余博物馆内的安口食堂吃中餐，这是我目前吃过最好吃的日式定食。接着也到茶余博物馆体验 DIY 章鱼烧、刨柴鱼。接下来到具有童话小屋之称的星巴克理想门市。最后晚上要推荐大家不用人挤人的跨年地方——太平洋公园，可以看超级近的烟火秀哦。那有兴趣的就继续跟我看下去吧。我们现在在宜兰的龙潭日香炸弹葱油饼，它这个蛋跟它的饼都是现炸的，然后加了超多的葱，看起来就超级好吃的。然后它这边还有红茶可以喝到饱，是无糖的红茶，就很解腻。像这间的饼皮很厚，然后很蓬松，吃起来很好吃。然后它的葱呢是甜的，整个加起来很好吃。然后这边还有免费的红茶可以喝。这边西卡当隧道出来。西拉岸隧道可以靠左停车，然后这里也有小客车的停车场，然后这边有洗手间。沙卡当步道是为了利雾溪水力发电要维修水坝和大水管而建的。太鲁阁国家公园成立之后，就规划为景观步道了。这一条步道是4.1公里，然后要原路折返，是超酷的。对，大概要走2个小时。当溪的水真的超级清澈，而且是蓝绿色的，超美的。我们从西卡当那边爬下来，现在在走里面的步道。我们从各省一条街进来，那其实东大门夜市有分成4大区域，分成福丁夜市、自强夜市、原住民一条街及大陆各省一条街。那它们都是迁移整并而来的。但今天跨年前一天，网络上每间必吃的小吃都排超级长，最后我们只简单买炸螃蟹就离开了。下次有机会再来吃吃看吧。那边很多场景，这边是我们是2个人一起玩，然后1个人600块，就一台是1200这样子。然后它会先分成拍照组的，然后跟要去骑沙滩车组的，就会分2组这样进行，会比较好。然后呢，可以排队哦。这边还有恐龙。来一个，
我们是先拍照才出去骑沙滩车的，我是觉得这样是最好的，因为骑完沙滩车之后，真的会全脸都灰头土脸的。他们呢，主要是看报到的时间来决定要先骑还是先拍照。那因为我们当天报到的时间比较晚，所以他是先帮我们安排再先拍照，然后才出去骑沙滩车。不过可能每一次的状况可能都不太一样。现在要练习沙滩车，他们要先练习，然后分段分班。满意 OK 吗？不会压车也是100%起步好的 OK 哈。来，我们油门是用按压的，右手边压一压你的油门，右手边压一压你的油门，不要用转的了哈。同学压油门不要点放，点放会像骑马 OK 吗？等一下我们说移动做移动，来我们把方向盘左右转动，谁说的？你的方向盘。方向盘向左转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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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身体左压侧，压不压？右转右压。来，大家都有听分啊，来回正，我们。完了完了，要过水了！这脚可以吗？我的脚等下抬起来。就怕我的眼睛疯狂紧沙，大家一定要戴眼镜或墨镜，还有口罩，拖鞋也可以备着哦。这边不得不说，2B 沙滩车的教练真的拍得超级好的，推荐大家也可以来2B 沙滩车哦。安口食堂旁边就是茶园博物馆，可以安排一起。这是鬼头刀的套餐，300块，然后这个是炖牛肉的，也是300块，这都是炖牛肉。然后这个是柴鱼猫饭，这样300块，我觉得很便宜耶，推着耶。买门票的地方，然后这边是可以买柴鱼的商店的地方，然后这边有 DIY 的体验区。柴鱼博物馆这里还有一间黑潮慢波商店，然后里面有卖一些柴鱼。
可以试吃，都还蛮好吃的。刚才有稍微试吃过。还有这个波斯，是这样子一片一片的。这种软式小虫也有。大家如果要去这个黑潮慢波商店，可以先买这个博物馆的门票，因为它有这个50元的购物抵用券，然后就可以折抵里面的消费。所以可以先去茶语博物馆买门票，然后再进去里面购物。我们后来是直接买1个人200块的门票，有包含茶语博物馆的门票，也可以 DIY 体验。不过要留意最后一场次的时间是到4点半哦。这个博物馆进来1楼就是要介绍海洋生态，就会带你认识七星潭的由来，还有黑潮。千古就是这个最古老的捕鱼方式，应该都有吧。再来捕鱼，生鱼，好小啊！哇，厉害厉害！这只是什么？尾鱼。尾鱼耶，好可爱哦！我觉得捕鱼好辛苦哦。鬼头刀哎，看一下刚刚吃的是长怎样。哎，你的鬼头刀头有点，我觉得好恐怖，尺度不够。我们现在来到2楼，要来介绍黑潮4里黑金。哇，好多鱼，真的假的？被烧掉过？这个应该是原本的，这是原本的。这些是被烧过的铁条。这边可以拓印。这是用柴鱼，要来烧柴鱼的地方。上面就是在烧，把它变鱼干呢、看，低温烘焙。Hello， 尼莫。快点。还有尼莫的朋友，多利，乳牛的尼莫。这边100元的门票可以兑换这边的游戏，或者是小饼干1包，可以2选1。是跑柴鱼的。要往前跑。哇哦，这样可以，这样就好了。对。借我摸看看，是热的耶。这是一条鱼耶。
会有一种滑掉的。对，滑掉就是没有。因为它很滑。我们章鱼烧已经做完了，然后现在刨鱼的还在刨。这好厉害哦，一片一片的，我们的很像碎，很像什么柴火烧柴火的那个灰烬。帮我吧，我来帮你。成品，吃吃看，如何？还行，好，有像外面的那样吗？做的那样？外面的比较好吃。怎么样？自己做的好吃吗？他做的好吃。我也觉得很好吃哎，像外面在做的。我觉得蛮像的啊，那个酱油的酱很好吃哎。推荐大家可以来手做章鱼烧。还有室外的停车场可以停，很方便。来到太平洋公园，哇哦！ The chemicals that take us higher. The night's young, and it's just begun. 应该是这边吧，东大门在那边啊。2023年3月创了 YouTube 频道，到今年年底有了700多位的粉丝，真的很感谢每一个都在观看的你们。今年我们也要一起加油，跟着心一起去旅行吧。现在10点多，周家的小笼包就超级多人，一颗6块的小笼包，然后有分内用区跟外带区的排队2排。 鲜肉蒸虾，红茶，还好，它挺厚的，因为不会流出来。酸辣汤有柴鱼味，好喝，而且也不会很辣。 吃完之后，我们就开回台中啦。这次的3天2夜有将近2天的时间都花在车程。若是从西部出发的，建议大家可以安排4天3夜，相信可以玩得更充实哦。那我们这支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，我们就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